大家好，我是李灿。刚才我去拿快递去了，我们看一下我老婆买了什么。因为最近是中国这个618大促啊，很多东西很便宜，有这个苹果，对，还有书，这是一个什么壶？养生壶。我们慢慢也老了，要养生了。其实今天大头还没给大家看啊，大家跟着我来到我家的这个工作室啊。这些是生鲜啊。有这个鸡胸肉，鸡胸肉啊，是我们这些减肥人士最爱的啊。虽然我也不是严格意义上的减肥人士。还有这个鸡腿肉，这是什么？鸡翅，还有这个金鲳鱼，还有这个黄鱼，这之前的虾啊，满满一袋的。我们家这个冰柜是非常的实用，非常的大，但是呢，每回都被装满了啊。我老婆呢是一个，对。我的，你的？快递啊，看一下。喂，你好。顺丰是吗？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我来了，你等一下。我妈的什么？现在又有一个快递到东门了，我去取一下去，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可能是我妈寄的东西。我们现在去拿快递去了。为什么这么兴奋的样子？哦，这个。这么小，好嘞好嘞，谢谢啊。这个应该不是我妈寄的粽子，应该还是我老婆买的东西。上面写的牛奶。这2天我感觉我会忙疯了，就是各种快递可以给我打电话说你到哪个地方来啊，有你的快递这样。这一个包装袋，哦，果然是牛奶。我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我们冰箱里这么多东西啊。为什么会有这么多肉呢？就是首先我老婆是一个很有危机感的人啊。我们之前经历过这个封城嘛，所以我们家就囤了特别多的肉。当然另外一点其实就是我老婆也是一个比较爱买吃的人，她说有很多吃的让她感觉会比较富足，心里会比较踏实。对啊，她说没有疫情她也是这样买的。我们家这个冰箱就成天很苦恼，自己为什么永远是这样满满的。我有点一筹莫展了，就发现可能不好塞呀。刚才这个京东小哥又给我打电话了，说还有一单快递，还有一单生鲜要去拿，我得现在就出发了。我们家这个冰柜估计要哭了。还有生鲜是吗？这刚才忘了哈。这个还有啊？没了哈。没了。好，谢谢。又拿了2袋子东西。大家看我现在大汗淋漓了，东西才取回来，外面热开了。然后现在呢，我要做的就是把这所有东西进行分类啊，不然的话根本装不下的。刚才来了一袋子是什么东西呢？这个虾滑，虾滑大家吃过吗？就吃火锅的时候很好吃。还有这个北极虾。北极虾呢也是煮一下就能吃，甜甜的，味道很好吃。这一大袋子是什么呢？牛排，反正为什么我们能买这么多？就是它成天有一些会做活动啊，像京东啊做活动的话，还是整体会挺便宜的。我老婆就是成天会盯着这些价格，就是便宜的时候一买一入手啊，就是一次囤比较多啊。关键现在我也开始减肥的话，就是牛排比如晚上就是煎一块牛排，对吧？就差不多就能挺顶饱的，我觉得肉挺顶饱的。有些人减肥喜欢吃什么黄瓜啥，我觉得不顶饱，容易饿啊。吃块肉不容易饿。我们现在分类一下，这一大袋子呢也是虾，挺大一颗虾啊，一煮白煮啊也可以，或者把它剥开和这个黄瓜凉调一下也挺好吃的。我现在完全没有头绪啊，好乱。猪肚，这是猪肚，大家吃过猪肚没有？猪肚的话，西安这边有个叫猪肚鸡火锅，很好吃，那个汤特别鲜啊。其实那个菜好像是浙江菜，因为我妈就会做那个猪肚鸡，但是这个味道没有这个店里做的好。我老婆很喜欢喝那个猪肚鸡的这个汤啊，我就准备给她尝试做一次猪肚。鸡胸肉，这一包鸡翅放到这里。你们是同类的啊，同类的在一块儿啊。其实突然想起一个事儿来，就是我刚才取快递的时候，第一次取快递的时候，我碰到我儿子的外公了，他是湖南人，然后呢，
就是这个老人，他就是在自己第一个外孙女出生的时候，就10几年前就来西安了，就一直生活在西安，中间寒暑假会回去，最近这个疫情也没怎么回去。就他突然和我说起来，就是当时啊，就是他们70几年的时候，79年生第一个孩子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中国啊和这个现在是不可同日而语啊。那个时候什么都是计划的。其实我想这点还想另外一点，就是最近大家因为这个疫情的关系，整个生活呀都是一团乱啊，所有之前这些所有东西都被打乱了。其实我们这一代就是年轻这一代，生活还是挺平顺的吧，一路下来都挺平顺，也没有说特别这个有波澜壮阔的感觉啊，不像我们前一辈啊。像我父母他们那一辈，其实经历了这很大的，就中国很大巨大的变革。还90年代的时候有这个下岗潮，对不对？很多在国企里头都下岗了，对不对？我们整体其实没有经历过这些事情，刚好疫情来了，就让我们知道，其实生活本身呢都是不确定的因素很多的，而且个人对于整个大时代而言都是特别的渺小。就很多东西不由我们个人来决定，我们个人其实能决定的很少，所以还是需要坚强的活着，乐观的活着吧。我觉得人生不过如此嘛，对不对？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小龙虾，小龙虾是中国人啊，一到夏天的时候最喜欢吃的东西。同志们啊，都塞不下了，没有办法了，真的塞不下东西了。看这边冰箱能塞一下不？这个冰箱它其实很老啊，大家看里面都是霜啊。结霜了，我们能安然度过这个当时西安封城，多亏我老婆，因为一开始的时候她就爱买东西，因为她说买东西，特别是买吃的，让她有富足感啊。就是在她年轻的时候，家里是挺穷的，所以长大以后，就是小时候基本什么都吃不起啊，长大以后就能吃起的，所以就特别爱囤货，放在家里囤着，就是让她觉得很安定。就觉得怎么也饿不着啦，特别是经过这次疫情啊，我觉得大家应该会更有危机感吧。哦，这个又塞满了。我告诉大家，其实啊，今天来的这个只是我老婆618买的一小部分，主要以生鲜为主啊。其实还买了很多很多东西。今天那个快递小哥都和我这个抱怨说啊，这2天忙疯了，真是。就他们感觉要可能半夜11、12点才能休息，整个货基本都会堆满那块儿。他们有个现在专门开了一个仓库啊，就应对这个618的这个情况。618中国人这个购买能力太疯了。不过我觉得因为现在疫情的关系，估计大家消费相对还是变得理性了那么一点点吧。